起杨颖这个名字，想必大家并不陌生。卸妆后的杨颖就显得皮肤非常暗黄，虽然皮肤底的不错，但是脸部有些略微浮肿。最为严重的就是杨颖的黑眼圈，可能与她平时努力工作有关。抛去工作好好保养的话，她本身的皮肤底子还是非常好的。关晓彤大家都认识，童星出道，家庭背景十分不简单。卸妆后的关晓彤反差太大，原以为我们认为水嫩的她，卸妆后其实非常憔悴，怎么在衣着上打扮都不理想，而且还显得有些邋遢。迪丽热巴如今的当红花旦，颜值肯定耐看，化妆后简直让人欲罢不能。俏皮又可爱，她化妆后其实也是那么的美，虽然皮肤看上去有些瑕疵，估计是经常熬夜的问题。郑爽在娱乐圈中一直被称为小仙女，其实这个称号太适合她了，每次都素颜出席公众场合，许多网友也都见过她素颜，几乎不化妆。郑爽的五官十分精致，脸蛋水嫩，皮肤底子也不错，就算是三天不洗脸也丝毫不逊色别人。杨颖卸妆后，关晓彤卸妆后，迪丽热巴卸妆后，网友差距一目了然。